我等这一天等很久了。你们警察一年得死多少人？当好警察。去年全国牺牲的警察，大概400多人，是他的使命。遇上他，更是命中注定。好吧，我就是冲你来的。 一场布局完美的人质事件，你是要凑齐我们五个，干嘛牵扯这么多无辜的人呢？你怎么就知道他们一定是无辜的？高智双雄，生死博弈，非一般警察故事系列。如果警察牺牲，人质会活着。5亿票房，这个案子跟5年前是同一个案子。12条人命。我等这天等很久了，一个真相，两个人换10个人划算。周末首映，《警察故事2013》7月19日晚上9点半，卫视电影台独家首播。《警察故事2013》的内容，我是一个中国的警察，卷入了一个绑架案，自己的女儿被绑住，我自己也是其中一个被绑的人。 30年了，《警察故事》的系列一直在变，已经不是以前的那个陈家驹。周末首映呈现，《警察故事2013》7月19日晚上9点半，卫视电影台独家首播。